大家好，这期视频呢，咱们讲打磨机啊。因为电动车维修啊，有的时候呢是需要补胎的，补胎呢就需要用到打磨机啊。打磨机呢大概有两种哈，一种气动的，一种电动的，当然还有一种X 220的啊。那个呢我没有，我有的呢只有气动和电动的。看这个，这个呢就是气动的哈，它要配合咱们的空压机，也就是气泵来使用啊。这种呢，你在店里维修是非常方便的，很省事儿。因为要不你还用枪头、气压表，对吧？但是呢，它有个缺点，有长长的管子，你不能带着走，而且呢，有点费气啊。这个东西，如果你上门呢，这个就不太方便了，对不对？于是乎呢，绝大多数的同行啊，都是用这种电动的，对吧？这电动的呢，有大概两种，一种呢就是这种。其实这种是最方便的，有一个插头哈，只要你的电动车那个座不是那种太特殊的都可以用，对吧？这种呢是48到72伏通用的这个打磨机，其实这个是最实用的。缺点呢就是要插在你的电动车的电瓶上，对吧？还有一种呢就是这种呢就是12伏到24伏通用的打磨机，也就是说这个打磨机呢你可以接在12伏上用，也可以接在24伏电池用。但是一般情况下呢，是吧？像这种红色的啊，你直接接这种12伏电池呢，它的力量呢不是特别强啊。所以说这种打磨机呢，最好是接两个电池，就是2块12伏的，那就是24伏。但是两块电池呢，它重量非常的重啊，缺点。那你接一个12伏呢，力量还不是很强。所以说呢，我就给它用这个。这是一个18伏的电池啊，现在亏电了，需要充电，弄了个插头，这样式充电呢比较方便。现在已经亏电了，再充电，这样式呢，是吧？你使用中呢就因为它很轻，对吧？充一回电呢，你会用很长时间，而且还很轻便，这样式呢就方便了不少啊。找一个盒子装在里头哈，就可以使用了。这种啊。如果你不使这种电池啊，那你用12伏打磨机呢，力量不是很大啊。所以说呢，你需要用2块电池，2块电池又太重啊，所以这就是打磨机的选择。但是这种呢，18伏这种锂电池啊，价格也不算便宜啊。你做下来呢，也得连这个对吧？这个才20多块钱，这个电池呢，是吧？大概100左右，你这算下来得100多。当然还有一种12伏的电池直接装好的，其实那种呢。我看还不如这种，它唯一的好处就是电池和这个手柄在一起没有线啊，所以这就是打磨机的选择。这个呢，咱们留在下个视频再说啊。所以说我个人建议，如果你在店里维修，你就用气动的就可以了，但前提保证你不外出救援。如果你外出救援呢，是吧？在这两种就要选了。这种呢是12伏的，是需要接12伏电池呢有缺点，力量不太够啊。接这个呢，成本又比较高，那么你就可以用这个，直接买一个48到72通用的这个，是吧？打磨机，然后用在因为你救援你要骑电动车去吧，完了或者用一组电池，或者用你的电动车，然后用这样式，千万不要用用户的那个电动车的那个电池啊，用用户电动车电池有2个缺点，首先呢，插孔不一定通用，正负极有可能是反的。反呢，它反转呢倒没什么问题，对吧？还有一点呢，就是会用用户的电，有些用户可能会计较啊，有些用户可能不说，有些用户可能会说，所以你切记要自己带电池啊，用你自己的电动车电池。如果你是开小汽车什么的去呢，那么你还是自己备一组电池，反倒又麻烦了哈。所以这两种用哪个呢？按照你自己的实际情况来解决。当然这几种我全有哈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呢就讲到这里了，拜拜。这期视频呢，咱们讲一下打磨头的问题啊。因为你用这个打磨机磨车带，对吧？你就需要用到打磨头。那么打磨头怎么选择啊？这个呢是你根据你个人情况来使用的。首先这种啊，这种叫无钢轮磨头啊，这种磨头看到了吧？它上面呢有一些磨砂的痕迹。这个呢打磨轮胎效果是最好的，但是它呢，因为比较重啊，所以说它只能上这种高速打磨机上用啊。如果你把这个打磨头装在这种
12伏的，或者是20伏的，或者是48伏的，效果都不太好，因为它很重啊。重了以后，你拧在这儿呢，它会这个头呢，其实有些偏坠啊，而且打磨效果呢，其实没有这种气动的好。这种无钢轮的只是适合这个气动的用啊，而且价格呢不便宜，这个磨头。而且装上以后呢，说了啊，特别的重，其实反倒影响你打磨效果了。所以说呢，不建议啊。如果你非要用无钢轮的，建议用这种，看了吧？这种球形的，这种打磨效果呢比较好，而且呢不重啊。但是呢，这个球形呢，注意使用这种无钢轮，不要用它来磨铁啊。这有几个地方磨铁了，磨铁呢，它只适合于磨胶皮啊，软胶皮和厚胶皮啊。这种呢，价格呢，这一个头大概11到15左右，价格不便宜，而且塞这底下塞不进去啊。看这印吗？这需要打磨啊，磨细了才能塞进去啊。但是这一个磨头呢，顶这很多个啊。然后说一下，这种白色的，这两个都是白色，这叫玉石磨头，在这种低价位里，1块5左右到2块5左右，这两个价格是一样的。它这个呢，在磨头里效果就比较好了，当然跟这个呢是没法比啊。形状怎么选？这是根据你使用情况啊。这种锥形的呢，打磨呢面积比较大，这种打磨面积比较大，但是速度呢不是很快。这种球形的呢，打磨面积小，但是它速度快。这两个是按照你需求，按照个人使用习惯来。有些师傅就用这种，有些师傅就用球形。我个人呢就喜欢用这种球头的，包括这个，对吧？是按你个人实际情况决定的。其实这个打磨头呢，就是这种玉石的2块多钱这种，它有使用到一定程度呢，它这个表面呢就不是很快了，打磨速度会更慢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需要更换磨头了。一年如果你经常补胎，一年也得换2、3个。如果你嫌换这个麻烦，那你就不如直接买个这种无钢轮的。这个磨头呢能用很多年啊，只要你合理的使用，不要让它磨铁、磨石头之类，它只适合于磨胶皮。那你用很多年，这一个头得顶这5、6个。所以呢，打磨头呢是按你什么形状，看你个人使用习惯。我个人习惯比较用球头，因为球头呢，比如说这是轮胎哈，你这磨，哎，磨出的口面啊很均匀，而且呢，是吧，效果很好。但是唯一缺点就没有它呢，是吧，磨得快，但是它面积呢，哎，方便，看个人使用习惯啊。这就是打磨头的选择，切记不要把这个无钢轮装在这顶上，你反倒你会发现打磨速度变慢了。非要用无钢轮就用这种球的，如果这种球头你嫌贵，那么你就，对吧？在这2个玉石磨头里选，它俩价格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形状呢不太一样啊，有锥形的，有球头的，当然还有那种各种各样形状的啊。但一般同行师傅最常用的就是这2种啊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呢就讲到这里了，拜拜。大家好，上期视频呢只给大家讲了一下打磨机的选择，这期视频咱们再讲打磨机。看这个啊，这种红色的12伏、24伏通用的啊，但是一般呢都是用加一个12伏的这种啊12安时的这个电池，但是用这个呢力量不是很大，除非你能接受。这种打磨机大家都知道，力量越大，你打磨速度越快，快速打完；力量越小呢，是吧？你打磨速度越慢。所以说，如果你用这种红色的，你用这个电池，你不用这种贵的电池，轻便，不用锂电池，就用这个12安的这个铅酸电池。你打磨时候，你要忍受它这个力量不够啊。如果你忍受不了，说这个力量不够怎么办？那建议呢就买这种黑色的，这个呢叫12伏、24伏通用打磨机，它呢可以用在12伏上，但是它接24伏电池呢，它的力量是最强的，但是2块电池比较重。前面视频说过哈，你用这种锂电池呢，成本又比较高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就买这种，这个呢大概20到25左右，这个呢大概28到35左右，这是有价的。你可以用这种黑色的啊，这种黑色的呢加12伏电池可以，这个呢是12伏到24伏通用的，加12伏电池呢力量很强，加24伏电池力量更强。经过我测试呢，这种你加12伏电池呢，力量呢是完全够用的，不用加24伏电池，比它呢贵了8、9块钱这个。所以说呢，如果你用这种电池的，建议直接就买这个。当然你可以自己做，对吧？找一个
找一个大功率一点的12伏电机自己做，对吧？做呢比较麻烦啊，还不如自己买个现成的呢。这俩为什么不一样呢？主要是里面这个电机用的不一样，这里面电机功率呢比它大，所以说你单接个12伏呢，电池呢它力量是比较强的，大家明白了吧？所以说呢，是吧？它配它呢比较贵，它呢插电池还比较麻烦，怎么办呢？那你能接受这个重一块电池重的问题，那你就直接买一个这种黑色的，但是黑色呢不太好，开关在这儿哈，使用呢它就没有这种方便，对吧？你需要，而且装在盒子这里有可能会碰掉啊，所以说你要外加空开来控制它。势利势弊呢自己选择。好了，通过2个视频给大家讲了哈打磨机的选择，然后呢下个视频给大家讲一下打磨头的问题。打磨头啊，好了，就这样吧，拜拜。